一二三，请出场。哦，好快，好快，四川变脸，哦，好像来到海底捞。我刚头还要转过去了，我也是，刚才扭到，卫视卫视。台湾原创动画电影《八剑：决战未来》举办配音卡司记者会，不只有国语配音，这次更推出了台语版和多元语版，集结了超多豪华的配音阵容。大家好，我是配八戒的光汉。哦，好像不太像了。你的声音好像感冒了吗？感冒了。因为对，最近有点咳嗽。啊，有点咳嗽啊，要小心，要小心。因为刚戏刚不过来。雨薇啊，雨薇还好吗？雨薇跟大家打声招呼。嗨，可妮姐哇，嗨，可妮姐哇，我是最近去日本游学的雨薇呢。那之前穿和服啊，美出新高度，最近吃日本那个料理也胖出新高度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。配那个八戒三藏啊，对了，我是理工科毕业的。对，那这一次呢，我是理工科毕业的三藏，然后对，然后I just came from yeah。同时配音国语版和台语版的钟欣凌，面对三位帅气的八戒配音员怎么说？高兴就是可以演帅哥的奶奶了。哎呦，这么多帅哥的。许光汉，就是终于有人替宠物界，就是大家都觉得八戒以前都是配角，这次他终于变成主角。对，只想说哦，既然是我的世界，看能不能跟他们演一对。没想到还是演奶奶，有点不爽。但希望下次有机会这样子。没有，我本来就知道我演奶奶呢。所以想说都已经进到猪界了，为什么不能跟他演？这是我唯一最后人生的赌了。难得，对，难得就哇，是猪的故事耶，我可以是我了吧？啊，还是奶奶不爽。戏份蛮多的。对啊，是有跟队友对到戏。对。被问到不同语言的猪叫声，薛诗凌的回答让现场笑翻了。应该是不一样，我们猪的语言也是有分不同，可以去听听看的，有客家腔的，然后还有客家腔、四线，还有海线、四线，对，还有国语腔，对，四线猪，然后台语猪。三种语言的版本各有特色，让我们期待电影的上映喽。巴拉采访组采访报道。